不想，我们都很爱国民党。9月2号登记这天，国民党苗栗县长徐耀昌妻子现身相挺，决议和国民党一战的中东锦无党参选。未来的十年，我们就是要创造一个观光科技的大县。国民党考纪会决定中东锦去留前一天7号，他在脸书说：“失去党籍不可怕，失去民意才可怕。要用敢战敢冲作为出征主轴，更强调没有任何政党能主宰人民意志，主宰国家未来的是人民。”经过充分讨论之后，苗栗县这个中东锦案子呢，是予以开除党籍的处分。原先苗栗县党部是以撤销党籍送交党中央，但经考纪会决议后，竟变成开除。经委托律师将近期内前往苗栗地方法院提出确认中东锦之中国国民党员的资格存在之诉讼。党是要杀鸡儆猴吗？毕竟分裂从这开始，9位现任国民党籍议员参选人登记连任，却用无党籍。党派不会做事，人才会做事。党中央的所有的人要去了解到民意所向在哪里。党中央哦，真的已经背离苗栗的民意。未来对我个人哦，去替无党籍候选人站台、造势等任何的处分，我都欣然接受。尤其基层一窝蜂挺中，演变难解出走潮。党纪修正案未来替他党辅选，只要上地方党部专案申请同意，则不算违纪。遭外界解读是中东锦条款，应该叫做多元民主条款会更为贴切。一个政党本来就应该包容不同的声音，才能够不断的进步。是赋予地方党部他有更多实务上的一个考量。国民党虽砸了中东锦，但地方分裂依旧难解。镜新闻谢前江建中、谢宏瑞采访报道。